三角梅只长叶不开花怎么办？接下来教大家怎样让三角梅开花不断。首先，我们将三角梅的所有枝条都给它剪掉。接着把枝条上面的叶子全部给它撸掉。然后挖大概一厘米左右的泥土起来。准备一些木材烧过后的炭灰土，加上市面上哪里都能买得到的复合肥，给它搅拌均匀。给它铺在三角梅根部周围。铺好后再给它覆盖一些田园土在上面。浇透水，大概一到两个月后，将它多余的芽点给它撸掉。三角梅是越修剪越开花的植物，特别喜欢阳光。小伙伴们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家的三角梅不开花，记得像我这样做哦。